来念台语囡仔歌。蚵地长讲，蚵仔地长讲钱，闻着芳意意，爱食阁无钱，伸手着干捏，狗兄有看见，手摕刀仔剪，狗咧肥，我呀吐吐气，掠去食官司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：柯台村管，柯资台村管炸，闻到芳香无比，爱吃又没钱，伸手就去抓。阿狗兄有看线，手提刀仔剑，狗在吠，拐杖拄过去，抓去吃官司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